手持着这屋顶想要跳下，排练过无数次落地姿势要潇洒，撞进地板的瞬间破碎脑花，飞回跳上楼梯，车上雨过后还是不要找他的清洁工的扫把，继续活着背着现实操吧，因为睡着下水道能逃出牢笼，除了沾满一身腥臭自认为自由的那一秒钟，才发现这里的围墙更加高耸，这样还能保持笑容吗？绑成线不知操纵他，那阿里黑妹操纵你我，背牌望着分离我，手上发烫关节可能会断的利落不分离我，在触摸的天空之前，因为那是无限的自由，在灯火阑珊处充满视线，那只有阴沉的栏杆满地失手，握紧拳头牵紧手上的指尖，渴望自由的人在嘶吼，却在钢铁做的天地之间滞留，你说是否救赎只在死后，在这之前我们都是死囚呢？